真相先知已经找到方舟了，阻止他的唯一机会就是从空中展开突击。请彻底消灭星盟在这一区的对空防卫力，突破防线，让将军的舰队突破，战斗顺利 ，Kiss 离线。准备就绪，士官长，快开门带头进攻！我们用敌机枪掩护你。士官长，快开门，我们才能往前开。兄弟，不要死啊！哇哦，可真的是太猛了，也没那么夸张了。继续往前攻！哎呦喂，陆地号来了，我这怎么还没到？星盟关桥！快走！就这样啊。K23，这是航向黎明号。状况回报，指挥官。任务双方的风暴越来越大了，将军。S11拐号呢？正全速赶来这里，长官，他一定可以及时赶来的。士官长，目标摧毁。前往上一区，完毕。
士官长。数量太多了，不要开火，是士官长。干掉他们吧，长官。我们用无柄步枪做掉他们。快，注意凶猛敌军出现！我们只剩下最后的弹药了，长官，还以为就要挂在他们手里。上方出现魅影号。我早就不信鬼神了。哎，让我搭车吧。我来。飞起火箭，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狠狠攻击。士官长，下一个目标有防空能力的亡魂号。这鬼面风火轮。划了一台，还有一台。小心，是妖姬号。哇，我这就来。两台防空亡魂号都解决了，请待命，有个大型物体朝你们前进了。这东西也太强了吧！就这样。那是什么声音？越接近了。情况不妙，圣甲虫号，找掩护，快！
进去！士官长，还有一个，下一区有个星盟的防空炮，摧毁它，护的统帅就可以发动攻击了。什么？也许他们累了。长官，我们封锁这一区了，我们来为你带路。我是你的盾，也是你的剑。给我点吗啡止痛吧。我们星盟曾有过光荣的时代，很快会再降临。我们有麻烦了，杀了他！你是我的。小心，有榴弹！快滚开！停住！我来把它轰出去。那你一下可真猛啊！干掉一个了。谁是老大？你是老大。前进！鬼面兽太大呀！
了，谁都不能羞辱我，没有下一次，更不会让你们得逞。士官长，鹿的舰队正快速接近，摧毁那大炮，我们没时间了。
就是世界毁灭的方式。真相先知刚刚做了什么？他启动环带了吗？没有，长官。但他一定做了什么。先撤离山外，重新集合，不管真相先知去哪里。长官，又一个部队靠近了。那是什么？鬼面兽啊！恐怕更早。